我是万万没有想到他可以做出这样子的事情，你们知道吗？他很过分了，他已经做第6个影片讲关于万里长城了。正式开始我们今天的主题，今天我们又要讲那个男人了，巴黎队长。上集有说到他的战力从原本的5亿打到剩下2亿左右，但是死了这么多兵，只是换了1杯的击杀而已。结果发布影片的第2天呢，就看到有人发张图片出来了。那看那个截图呢，应该是韩国人截，他上面写的时间都是写韩文。巴黎队长这里写到，告诉其他人不用担心，我即将会训练更多的部队。刚好看到他这里截图的时间，就是我发布影片之后的时间。或许他也是看到讨论区有很多人讨论他的兵力一直在不断的下降，所以才请各位不用担心，老子有的是钱，爆兵是随时的事情。那天我们最后看到他的战力呢，有1.9亿，差不多2亿嘛。照理来说，他这个兵力呢就不应该再继续围下去或者是死兵了。用到最后出7队是刚刚好，已经足够了。在昨天晚上19号，我截图到最后他的战力呢只剩下1亿而已。但是你们可以明显感受到他的击杀真的没有提升多少，从开局算下来还是一样，只是赚了1倍的击杀而已。在上次的影片我问观众他这个到底是赚还是亏了，我看到很多人讲亏死了，亏到脱裤。可是人家有的是钱呢，他才不管亏不亏呢。那么这个截图呢是我在晚上10点多左右截图的，结果在凌晨12点半的时候，他的战力又变回1.9亿了。你们别以为我拿旧的照片给你们看哦，你们看他的击杀是在持续飙升的。这个人果然讲到做到，他讲爆兵是真的爆兵，短短的2个小时之内，他的战力就突然飙升了。计算下来，他大概训练了800多万的部队。右手边的截图是我看到最高战力的时候，然后现在呢，他的战力又往下跌了，感觉他又在围。在上一个影片我讲过，在一个赛季里面死最多兵的就是亚老，阵亡了整整6亿多的兵力。假设巴黎队长一直用这个方式训练了又在阵亡，训练了又在阵亡的话，有很大可能他阵亡的兵数是可以超越亚老的。尽管他开局的战力并没有到6亿，这里巴黎队长的计算有2个。原本第一个呢，就是他从原本的5.6亿战力跌到1.9亿的时候，损失了3528万的部队。下面的计算就是这一次他爆兵回去的数量。这里的数据也符合巴黎队长给的截图。假设他是用宝石来爆兵的话，至少还剩下1000多万的宝石，是足够让他再爆1亿战力的。各位看见了没？这个就是有钱人玩游戏，当场阵亡，当场训练。那么也因为这个操作呢，他把AVIX 拉下来了。什么东西呢？就是阵亡数。左边是国服，右边是国际服。那你们可以看到国服的数据其实也不逊色，随风大哥阵亡的兵数还是很多的。在国际服原本阵亡最高的就是 AVIX 的账号，巴黎队长原本是排第2名了，然后突然之间就飙升到第1名去。只是让我没有想到巴巴的兵这么多呢，他的阵亡数居然不是排第1名。我也看到国服那边也是很夸张啊，他们开服比国际服晚了2年，可是有很多数据都差不多要追上国际服了。不过阵亡数一直以来都受到质疑啊，有很多人都觉得阵亡数可以用 TE 刷上去，阵亡数也不像击杀那样可以看到阵亡的是哪个兵种等级。不过我去检查了这些玩家的账号，他们的击杀数都是保持在高水平了，这样看来阵亡数应该不是刷上去的。由于巴黎队长的这个操作呢，就很多人好奇他到底月收入多少。我搜索到他的年薪呢是1000万欧元，这个是在2022年的数据。不过你们可以看到，他比较起姆巴佩还有梅西，他的收入是稍微比较低了。可是跟一般的普通玩家比较起来，他这个收入已经算是很高了。并且在前不久，巴黎官方才公布了消息，巴黎队长会跟俱乐部续约到2028年，算是铁饭碗了，根本就不用担心钱的问题。那讲完巴黎队长之后，我们来讲一下他们这一场 KVK 又有什么新的消息。那在昨天凌晨呢，我刚好看到一个阿拉伯的主播在直播，他就分享了这个图片出来。邮件中里面有提到有不少人选择想要移民，联盟管理层发生了不少的变化，他们计划在这场 KVK 之后选择更好的方案。跟其他 SW 的成员讨论过，他们决定移民到新的征服赛季王国，重新开始，再创造更强大的王国。那他这里提到的联盟是 SW 跟 HMB 这2个联盟的人一起移民，他们将会创造一个新的王国，只有1-2个强大的联盟，也就是说可能像9606或者是2489这样子的联盟。我在这里做个人的解读啦，我觉得1254呢应该是农太久的关系，有不少的玩家可能已经移民走了，又或者是那些曾经能打架的玩家都已经变成农夫了。这就是我之前有讲过的，一些很强大的王国，只要有一季 KVK 没有打架，又或者是比较农的话，他们之后的走向都会走向灭亡。
很显然的，整整半年没有真正打仗过的1254也变成这样子。但是据我了解 ，HMB 才刚移民过来1254不久而已。那这个情况就有点像之前的1556了，就是原本1860的玩家移民过去1556，然后1556又再移民过去2489。像他们王国管理层做出这样子的决定呢，应该也是王国里面太多农夫不想要去清零，清也清不过来的那一种。有很多老玩家已经有感情的老屁股呢，又不舍得去清零。再加上1254这种王国呢，需要更多的心血，只有那些刚进入征服赛季的王国，才会有新的玩家让他们活跃起来。而且1254现在是全伺服器最庞大的王国，你说要降战力呢，也不太大可能可以降到30以外。就算你自己动手去清，你可以清到多少个呢？才会选择移民的方式。谁真的想要移民的话，就跟着一起过来。那他们在 KVK 途中就已经发了这个邮件，会不会影响到他们打 KVK 呢？移民的玩家或许会尽力去打，反正你都要移民嘛，为了要省那个移民令呢，都是会把战力打到越低越好。可是那些不想移民的玩家，那其他人都要走了，我留下来也没有什么用处，可能他就直接报废自己，完全不打了。那相信大部分人看到的截图应该只是这上半部分而已啊。我看到那个阿拉伯主播有不小心拉下去，虽然他不想要在 KVK 还没有结束之前说这样子的东西，但是他必须要公布，让一些玩家去适应。现在要做的事情就是专注在这场 KVK 打败1365，重温当年光荣的日子。他希望各位付出110% 去打这场 KVK， 不要因为这件事情而受到影响。也就是说，不管怎样，这场 KVK 结束之后呢，1254可能就崩了。这也是我意料之外的事情哦，我没有想到会变成这样子，因为1254已经算是很老的先锋了，能撑到现在已经算是不容易了。当然我也不想要这件事情影响到302、2327、525。这件事情其实我在上周就已经知道了，因为有人跟我说叫我不要讲出去，怕影响到大家的心情。既然有其他的主播公布出来了，那我就跟着一起公布了而且我看到其他的群聊也是在传这张截图了，应该也不算是什么秘密了吧。现在我们来更新一下846还有302的情况吧。目前看到靠近关卡的位置，这里有点危险了。846差不多要突破防线了，不过也还好，302不是只有防守而已，他们也有选择进攻846。持续到今天，302、2327已经顶了差不多8天左右。对我来说，他们打了这么多天还是坚守着，已经算是不简单了。但是守着归守着，能不能突破出去才是重点。因为看到野仗的846明显是可以压过302、2327的。尽管这个位置是守下来了，不过我也发现到领土有慢慢减少，领土减少，玩家自然也会变少。假设关5开放的时候，这里没有多少玩家可以帮忙出来野仗顶掉846，我担心302拿不下这个关卡5。被846野仗压制着出不到去，而且推测下来呢，只要846能够压制着302的集结野仗，只需要半个小时左右，846或者是365他们就有办法坚旗帜拿下这个门口，并且根据编年史，他们要撑到下个星期23号为止，也就是说还有3天的时间，他们必须要守着下来。但守住也是最基本的，后面野仗开机前能不能拿下关卡才是重点，到时候我们再看302的表现吧。以上就是本期内容，各位有什么看法可以在评论区给我知道，我们下期再见。